大家好，我是朴美惠，很高兴能和大家一起来学习韩国的一生礼仪。本次课程我们要了解的是韩国人的结婚和婚俗、婚礼。本次课程的学习目标如下：一、能简单说明儒家婚俗在朝鲜半岛本土化的过程。 二、能简单介绍传统婚礼的流程及其特征。三、能简单说明新式婚礼与传统婚礼的不同。第一节课，我们要学习的是婚礼的意义。 本次课程我们要了解的是韩国的婚俗啊。首先来看画面里的三张图片，三张图片分别是基督教、印度教、儒教的仪式。他们在做什么呢？没错，这些仪式是婚礼仪式。 婚礼是男女两人结成家庭的一种仪式，具体体现出婚姻的意义，并获得社会层面和法律层面的认可。从图中可以看到，不同的民族和国家都有其传统的婚礼仪式，互相之间各不同。 所以，婚礼在一定程度上能反映出不同文化和不同社会的特征。世界上最古老、延续时间最长、影响最广的婚礼，就是图中我们看到的儒教婚礼、印度教婚礼、基督教婚礼及即三大文明圈的婚礼。 韩国的传统婚礼，既属于其中的儒教婚礼。儒教婚礼发源于中国，儒教婚礼仪式贯彻了神道社教、天人合一的理念，在婚姻、家庭的稳定、孝敬父母等传统的继承和发扬等方面。 都扮演了重要角色。《礼记》当中对贵族婚礼做了规范化、规范化描述。婚礼者，将合二姓之好，上以事宗庙，而下以继后世也。故君子重之。在儒教婚礼当中。 祖先崇拜和巫俗观念并存，同时也发挥了巩固男女性别及其社会责任的功能。韩国属于儒教文化圈，在婚礼方面也继承了儒教婚礼的特征。韩国的婚礼，准确来说叫婚姻礼。 在韩国的宪法或民法当中，男女结为夫妇不叫结婚，叫婚姻。其中“婚”的意思是男子娶妻，“因的意思是女子出嫁。这也是为什么韩语中的结婚登记叫做 h o n i n g s i n g 即婚姻申告，而不是叫婚结婚申告的原因所在。从婚礼的词源来看，“婚”字本来是写成“婚，也就是黄昏的“昏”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在古代，男女结为夫妇，被视作是因。 与阳的结合，阴代表晚上，阳代表白天，所以男方前往女方家行礼的时间，就选择在白天与晚上交界的时间，即黄昏。像这样，儒家婚礼当中有着许多特有的文化。 这些文化在韩国的传统婚礼当中都有保留和体现。那么，韩国传统婚礼都有哪些流程与特征？到了现代又有哪些变化呢？这些就是本次课程我们要一起了解的内容。